大家注意看了啊，咱将这个鸡蛋液啊给它倒入贝贝瓜里，出入锅呀就能给你节水道。贝贝瓜既好吃又有营养的新吃法，我敢说啊，99%呢没有吃过没有见过。关键是啊，方法步骤简单，哪怕你厨房小白啊，一学就会。首先呢，咱们用这个削皮刀啊，把这个南瓜的外皮呢再给它去掉啊。这个贝贝瓜呢，这个季节在我们当地啊卖的很便宜啊，1斤啊才卖到1.2毛，不知道在你们当地卖的多少钱？如果说有知道价格的哥姐们，咱可以在评论区啊一起来聊一聊啊。再将这南瓜呀，从中间呢咱给它一分为二，再将里面这老籽啊咱给它去掉啊，咱再给它切成啊7公分的大薄片。这个贝贝瓜呀虽然好吃啊，但是这里面有大量的草酸，咱们一定呢要给它放入开水中啊，给它烫一烫，把草酸给它烫出去，这样吃起来口感会更好啊。烫的时间呀不要太长，30秒钟就可以。烫好之后呢，咱迅速的给它捞出，过个凉水，降温。家里有条件的再给它搞来2颗顺产的母鸡蛋黄，记住了，咱们只要黄标液，因为这个蛋黄啊能够锁住贝贝瓜里边的水分，蛋白不流失，吃起来口感也会更好啊。将这蛋黄呢给它充分的抓拌均匀。其实啊，老弟每天呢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一些家常菜的新吃法，还有厨房里面一些小妙招。既然有缘刷到我了，能不能给老弟留个小爱心，竖个大拇指，支持鼓励一下，方便你啊在家做饭没有灵感了，能够随时找到我，大家呢一起交流探讨一下。俗话说，点了红心的是情分，不点红心的是本分。老弟我呢，同样都会感谢你的。在这里啊，老弟也希望哥姐们，您的父母啊身体健康，你的子女啊事业有成，更希望你们全家呀一顺百顺。视频呢，既然已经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在评论区啊给老弟回复2个字呢？在此，老弟先提前的感谢各位哥哥姐姐们了。咱给它抓拌均匀呢，想让这道菜啊达到5星级饭店口感呢，我教你们调制一个秘制的脆皮糊。接下来你们看好了，把我这个方法学会了，哥姐们，回家你炸成的食材非常的好吃啊！想让它酥香酥脆的关键呢，一定要加点玉米淀粉啊。土豆淀粉不行吗？我跟你说过多少回了，土豆淀粉它不适合炸食材，炸出的食材呢吸油回软，而且容易粘连。关键是啊，油温一高的时候还容易炸锅，噼里啪啦崩到哪也是。那要是崩到咱身上，